们现在在做什么？我们现在要来换我们车子的电瓶。那你现在在？现在要把这个螺丝锁在电瓶的这一颗固定的螺丝先松开。呀。松开之后就可以轻松的把扣环跟我们电瓶孔拆开，然后拿开。拆的时候要从负极开始拆，小心哦。然后我们再来拆，这里是正极。我们家大力士。我们刚刚做了什么？罗赖把往中间靠，然后轻轻的这样，左右，然后就会这样子。然后再来就是拆我们的固定架。另外一个比较简单，已经是松的可怕。可以吗？我觉得是要用另外一个，宝贝。要完全把它拿起来。2、3，耶！看一下，我们完成拆电瓶喽。好，这底下的底盘呢，把它拿起来，要把它这旁边倒一倒。大概一下，然后再把我们的盒子扣回去。OK。这是我们新的电瓶，地下这里有个钩子，钩子要去找一个洞口，然后把它扣住，它是要以防你开车的时候它乱晃。装回去。这是最后一步吗？ Yeah。完成了，换完电瓶了，成功发动我们的车子啦！现在先让车子跑一下。拜拜啦！拜。